我这样会不会成功引起他的注意？慧敏、嗯，嗯、你被追就你伤人就不错了。等一会儿不会再把可乐送还给我吗？嗯、都在看，低调低调。哎，比赛开始啦！是。 对，拿手机拍下来。哇，你这是人太好了吧？可笑呗、啊，那小学生捶他胸口，我可以了，我可以了、哎。你看他捶到了。哎 金墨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准不准？起来。金墨是不是手腕受伤了呀？哎、好像是啊。怎么了？哎，你干你干嘛？不行，我得去前面才能看得清楚一点。你,你别紧张。哎，你看你看你看，活动自如了，没事儿了。 我了，好像跟我对视了，是不是？我看见了，真的有，真的有，我看见了。先走了，今晚吃什么呀？走，请你吃烤串。你小子可以啊，平常这么忙还有空练腹肌？少来，手还疼不疼？还好。 就是出去吃饭啊，我就不去了。过两天要准备一个采访。采访？你得了吧你！那么几页纸，十分钟你背不下来？行了啊，外边等你。嗯，去吧。